晨在社交平台上分享了一组度假图片，并配文家庭、食物、海洋和假期。林依晨分享了她在假期中与家人惬意又舒适的点滴日常，海边沐浴晨光，吃饱喝足小憩后下水游个泳、摆个 pose 的生活，引得网友纷纷感叹，想活成林依晨舒服的样子。细心的网友发现林依晨的自拍居然都没有开美颜，现在大家晒照谁不把自己 P 得美美的？这样的林依晨实在是太真实了。照片中，林依晨穿着无肩带连衣裙、白色草帽、羽毛耳环和太阳镜，整个造型非常休闲，也非常甜美，整个人看起来满满的少女感。虽然肤色有点黑，但胜在真实自然。林依晨还撒了一把狗粮，她晒出了自己和丈夫的脚。照片的光线不是很好，脚看起来更黑了。不过度假中的林依晨似乎毫不在意，即使照片真实记录了自己眼角的皱纹，她依然坚持不用美颜，坦然接受最真实的自己。林依晨和圈外丈夫结婚后，两人一直非常低调。她也很少晒自己的丈夫，将丈夫保护得很好，希望林依晨和家人一直幸福下去。